妹妹好了没有？我的娘嘞！你穿成这样的，一会不是要亲谈吗？我也想下去摸鱼。你不管下去啊？那里边的鲤鱼游的都几十斤了，别烦了你，烦了你疼得很。嗯，不会的。咋不会的？你个小瘦子，你看你可有鱼重，平时让你多吃点饭，给让你吃一锅的样。哼，也不知道咱俩谁瘦了，你还没我重呢。我下去就管了啊，你个岸上给我找我的食欲。 我的二嘞，你这男人不管谈。我的乖，谁不管谈？你，那一会你下去被鱼追着跑，不要叫。哎，杨明明，我被鱼打了，快来救救我！嗯，不会的，你让我下去摸鱼，我给你低头。嗯，哎呦，我的乖，可以了吧？好，可以啊。那里边的鱼都有10000斤了，还是你把它的，你肯不知道下边有多好玩的样了。好玩，以前我们那边还有摸鱼抓猪比赛呢。 好，一会咱俩比赛看谁逮的鱼多，我陪你玩玩。先把衣服脱掉呀，还得先抽水嘞，穿个绳子。抽水快不快啊？急得怪很嘞，一时当水得抽好几个小时嘞。那你快点去抽水。乖乖，真闹心，现在就会占我便宜。<笑>看我们今天清这个鱼塘，这个鱼塘的鱼太多了，都装不下了。 我那干鱼，干那玩意儿。哦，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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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
我摸不到，怎么摸？黏膜。哦，黏膜。摸到一坨鹅屎。哎呀，摸到一条。我俩也不好摸。我们俩一起赌。哎呦，在哪里？我屁股。哇，鹅蛋！啊？鹅蛋？我看看。黑了。这鹅蛋炖了给你吃。我不吃，坏了。早鱼臭鸭蛋，给肉都不换。哦，那我再摸回来。哎呦，他打我的头！快点快！这是什么鱼啊？黑鱼。哦。啊！咬你的几个。啊！桶拿过来，快！吃吃吃
吧。人家抓鱼又是抓牛头骨，哇，来，我的天！好了，我们先把这个鱼放到那边去。好，等一下再过来。哎呦喂！哇，我看看，过来过来。哎呦，弄到眼睛里面了。人家那个都是你。哎呦！快点，快点，杨明明，快点！哎呀！好，我再倒下去。好，桶给我，你搬下来了。你的眼睛还疼不疼啊？眼睛不疼了。哦，那你慢点。我给你抓一个草鱼，你回去吧。好。妈，叫两个人过来帮忙，这抓了啥玩意儿？好。嗯，叫咱姐过来。哦。这个鱼给你拿回去做烤鱼吃。好。哎呦喂。哎呀，哎呦，我回去了。你回去吧，回去做饭去吧，换上衣裳。好啊，好，叫咱姐过来给咱帮忙逮鱼啊。知道了。啊。我来了。好抓鱼啊，晚上请你们吃烤鱼啊。啊。小辣椒儿，哎，他们人呢？都回去了。你怎么不留他们在这吃饭？我留了，他们不搁这个吃。那你给他们拿鱼了没有？拿了呀，你看，拿了他不叫，妈，我给他送来去不就好了吗？好，你多拿几条啊。好。我洗过了。我眼睛换氧了。好，去吧。阿姐，哥哥家吧？阿姐，哎，你咋来？你给你拿两个鱼，叫你拿两个鱼，你晃着你走呢？我自己吃的。还能少了鱼吃吗？你搁盆来，吃完了再来拿，啥不多，就鱼多。俺走了。杨喵喵，快来吃吧！别想来、啊，吃。嗯，真香。这吃烤鱼能配点啤酒就好了。这鱼呢，不能喝。好，好，好啊，听你的呀。那鱼都逮完了吗？没逮完了。
明年还得半天逮的。好，那我们明天再去逮。你还没摸够啊？好玩。好玩个屁，好玩。